那是1947年的冬天，爷爷带着我住进了磨盘沟。这是这片深山老林深处的一个山沟，外人进得来，出不去。没有我们领路，谁也别想活着走出这磨盘沟。尤其是赶上大雪封山的时候。爷爷，等过了初三，咱俩拉上爬犁，下柳树屯子里看看去呗。鬼丫头，啥事儿啊？我能有啥事儿啊？看二人转呗。懵了。我知道，你是找老李家大凤去，是不？我跟你说啊，那个事儿不行。爷爷，爷爷，你看人家大凤姐，扎着腰带，扛着杆枪，多威风呀！我要是有杆枪，我就谁也不怕了。我要给我爹妈报仇。山妹啊，不是爷爷拧着你呀、啊，你爹、娘，不就是有把打猎的老山炮？日本鬼子硬说他们是红胡子，活活给整死了。爷爷呀、啊。是怕你再出什么事儿啊，就躲进这磨盘沟来了。爷爷，爷爷，我又惹爷爷生气了。
我知道，一提到枪，就会勾起他的伤心、愤怒。孩子，今儿个是年三十，大过年的，咱不说那伤心的事儿啊。哎呀，看，哎呀，好了，不哭了，不哭了啊。哎，山神爷呀，你显显灵吧，保佑我们爷俩平平安安的吧。照老规矩，吃饭前呢，放几个炮仗，好有点年气儿。可是咱也没有炮仗啊！没有炮仗，也得鼓动几个响，没有响声，连年味儿都没有。这么着吧，你把猎枪给我拿来。
不过，没事儿，进来吧。你个心病大的，干啥都不中，你哆嗦个啥？站住！ 你干啥？嗯。不过，赶紧帮我倒碗开水去。是，快他妈冻了。 军，不用怕。哼，刚才差点没把人吓死。还不干活去？不行，不许离开这个屋，待在俺能看得见的地方，否则俺可不客气。 什么呀？两个老总冻得够呛，烫壶酒去。快去呀！啊！这酒就不要喝了吧？爷爷。
人家信不着咱们，不喝就不喝了呗。嘿嘿，那老爷子倒是挺会说话的，不过这喝醉酒找不着队伍，当逃兵那可是死罪啊！啊，无罪难逃一死，这大雪天儿都能把人冻死。这话你算说对了，这山里的冒烟雪呀，可邪乎了。别说你们呢，就是我们山里人赶上这种天气，要想出去，你也得喝两盅暖暖身子，要不然呢，我们都不敢出去。爷爷，他不喝，咱还省了呢。反正咱俩也动不着。这小闺女模样长挺俊的，说话倒带刺儿呢。哎，不过妹子的好意，哥我领了。上酒，阿舅，听人劝，吃饱饭嘛。啊！我告诉你，咱们丑话可得说到前头。你们要是喝醉了、误了事儿，那可怨不着我们啊。呦呦呦呦！你这小嘴还真是不饶人呐！这将来是要娶了你，哟，那不受罪了？呸！老爷子，一整两盅吗？哎，好啊，啊，陪老总喝两盅啊！来来来来，上炕啊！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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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赶快来，都请请啊！这是野猪肉，凑合着吧。嗯，香。嗯，好吃好吃。我孙女炖的这个肉啊，就是好吃啊。愿意吃多吃啊！来来来，哎，来再来杯酒，来杯酒，来杯酒，来。好，喜欢吃啥多吃啥啊！来来来，吃吃这个，吃吃这个，吃这个。哎，这酒好啊，多喝点，暖暖身子啊！来来来，来老总，妹子，来来来，喝，有大葱吗？大葱啊，有，我给你拿去啊，你等着。嗯。让昆儿拿不就得了吗，妹子。啊啊！大葱来了。老爷子。哎，这闺女哪儿啊？哎呀，管他呢，咱们喝咱们的。小官儿。嗯。拿根烟。哎。相公，你咋呼啥？杨梅呀！枪呢？拿外边去了。嗯，你瞪眼也没用，枪不能放在屋里。老头，谁也不能把枪带进屋里。不行，到底把你枪藏哪儿了？放心吧，丢不了。不行，俺现在就俺的枪。走的时候给你。我说话算数，不行，现在就把枪还哥。可以给你，你立马给我走人。好。
你给老子滚！你给老子滚！长官，长官，他热死，咱再……长官，长官，他热死，咱走的时候枪给咱就行了。要是大雨天人出去，不得给咱都冻死？你他妈懂个屁！现在是在打仗，除了我的话，谁的话都不能信。可他知道咱枪藏哪儿。你他妈个鸡皮大的，你给我滚！告诉我枪藏哪儿，我一枪毙了你。行，那就别怪我不仗义了。长官，长官不行了，你要是打死他，咱们再也找不回来枪了。咱们好不容易，拿来，看着他。他要不老实，一枪给我毙了他！出来吧，俺要是硬闯进去，就麻烦了。小丫头，你把枪藏哪儿了？谁藏你枪了？还嘴硬？老爷子都招了。赶快把藏好的枪拿出来！呀呵，不来硬的看是不行了。你要是再不拿出来，别怪俺不客气了。你敢？好吧，好吧，赶快把那玩意儿放下来。怪吓人的，你把它快放下来了。算了。走的时候拿就走的时候拿呗，你把斧子放下来啊，放下。哎呀，这老话不说的好吗？好男不跟女斗，俺哪能真跟你动手呢？啊，就你专门欺负老百姓。哎，你这听谁说的？那是瞎说。俺可从来没欺负过老百姓，国军是保护老百姓的。我大凤姐说了，人家解放军才是保护老百姓呢。那是赤色宣传。妹子，你可千万别相信那些人的赤色宣传。这两个压着俘虏的解放军，也是迷了路，走不出这磨盘沟了。被我爷爷的枪声也引到这儿来。三，哎，妹子，哎，哎，妹妹，你
老乡，有人吗？老乡，不许走。别动，动俺就开枪了。老实，不老实，老子真开枪了。别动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闪开！我孙子在外头呢。外姓，你要是敢开枪，我就杀了你。放开他！先放下枪。爷爷，爷爷，放开我爷爷！别喊！要敢跟他们一伙儿，我杀了你！放下山门，不许碰他！别光着头！你不过来，我保证他没事。爷爷，爷爷，别过来！共军兄弟，反抗是没有用的，放下枪吧。看刘洋，二位就不要顽抗了，赶快缴枪吧。别动！你给我老实点，让你们的人把枪放下。放下！赶快把枪放下！放下！把枪放下！我孙女在他们手里的，不能打呀！有老百姓，见机行事。共军兄弟，再不把枪放下，就别挂了。不客气了。你们的人要敢动手，你得先死。哎，混蛋！我命令你把枪放下。哎，赶快放下！兄弟啊，你们也把枪放下吧，我孙女在他们手里呢。哼，上当了吧？老实，用你们共军的话，叫缴枪不杀。快给俺松绑！哼，要不是有老百姓，想向老子抢，门都没有。老百姓算什么本事？有胆量，单挑！少废话，都当俘虏了还怎样？进去，全给我进去！进。老爷爷不用怕。把枪留在外边。哎，老头，你疯了！我说过，枪不许带进屋。闪开！别挡着道！听我的话，要不你们早死了。就是，还想进屋？我早就把你突突了。
俺现在就把你给偷走。听我的话，把枪留在外面，不然你们就在外边冻着。嗯，闪哥，别把老子惹急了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不行。在我这儿，你就得听我的。你，要不是我爷爷收留你，你早冻死了。没良心。嗯。他害怕了，怕被冻死在外面。那好吧，公爵兄弟，咱们事先可说好了。老爷子好心收留俺们住在他家避风，咱要是都住在这儿，就得停战。井水不犯河水，有话出来再说。你看中吗？行啊，这样最好，别给老百姓添麻烦。那好吧，老爷子，就按你的规矩办。和那两把枪放在一起，走的时候还给他们。啊！哎，都别僵着了，这兵荒马乱的年头啊，大年三十儿大家凑在一起挺不容易的。哎，咱们先认识认识。要不我先说吧，我在这山上啊，打了一辈子野兽，山里人呢都叫我山爷，这是我孙女山妹。这大过年的，咱总得吃饭说话吧。你先来的，你先说吧。好吧，俺是国军上士王长所，这是新兵李福贵。哎，这位算哪边的？混蛋！你说俺是哪边的？俺是你们团部的参谋。是，长官。那您叫什么名字？耶。名字也是你叫的，俺姓白。哎呦，哎个，是白长官。哎呀，我是解放军班长顾大喜，他叫耿四华。哎，这就对了。今天呢，咱们平平安安的过大年，你们的事儿啊，明天出去说去。老山爷。你放心，在这儿，我们肯定不会给您添麻烦。
但是有人想捣乱，那也不行。看啥？玩横的谁都会。不过看在老山爷的份上，好，既然大伙儿给我这个面子，山妹呀，开火炖狍子肉，准备年夜饭。哎，哎，来来来，咱们搭把手，把桌子抬过来啊。走吧，来来来，哎，当兵的，来来搭把手的，过来。哎，走。哎呦，哎呦，当兵的，都给我过来！哎呦，哎呀，哎呀，是长官。哎呀，他怎么了？他想逃跑，挨了我一枪。你怎么了？我的脚冻得有点疼。哎呀，快去灶火上烤烤去，快去吧。没事儿，去吧，是去烤烤。是。你这是干啥呢？我烤烤脚。啊，来，那你坐在这儿烤，这儿暖和。我自己来吧。来，谢谢。客气啥呀？哎，你叫啥来着？我叫耿四娃。那我就叫你四娃哥吧。哎。我这脚怎么不挺暖和呢？那是不是冻伤了？你把鞋脱了，我给你看看。不用不用，烤烤就好了。不行，你把鞋脱了，我给你看看。真不用，烤烤就好了，真不用。来，哎，我说你怎么不听啊？你这脚啊，八成是冻坏了。你看，我说的吧，真的冻坏了。爷爷，哎，爷爷，哎，你快过来。哎，你快看四娃哥的脚都冻成这样了。哟，这孩子这脚，你咋冻成这样了？我跟你说啊，这个脚可不能烤啊，要是一烤，明天你这脚就成烂泥了。弄点干辣椒，煮成水泡一泡。辣椒水啊？山妹啊，一会儿你到外边啊，弄点干辣椒，再掺点花椒一块煮水啊。哎，去吧，走，进去，穿上鞋。慢点。哎，怎么样了？哎呀，冻坏了！这么大的雪，穿着一双满是窟窿眼的鞋，谁受得了啊？轻轻的搓一搓，慢慢的，别搓破了啊！哎，来来来，我给你搓。不用班长，我自己来。哎呀，你别动，我搓，我搓。哎呀，疼啊！哎呀，哎呀，那腿呀，哎呀，疼死了！哎呀，咋？哎呀，腿疼啊！哎呀，腿呀，哎呀，你忍着，疼死我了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死了！哎呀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轻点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你他妈轻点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疼啊！哎呀，没事没事。哎呀，俺给你看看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疼死了！哎呀，哎呀，你他妈轻点啊你！哎呀，哎呀。哎呀哎呀哎呀，哎呀，疼死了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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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！现在得把子弹取出来，不取出来他流血过多，会死的。拿去烧一烧。啊！啊！孩子，哎呀，别看，哎呀，一边待着去。那腿啊，哎呀。
老妹妹，不管是什么人受了伤，我们都得救。解放军优待俘虏，我们能见死不救吗？你们解放军真仁义。我们抓他，不是让他死。哎呀，去打盆热水，再搁把盐。嗯，别呀，富贵，打盆热水去。我怎么的？怕我下毒啊？那你让他等死吧。混蛋，人家在跟俺治伤，你再胡说，老子他妈毙了你！现在是打仗的时候，不得不防啊。不就一盆热水吗？看看有东西没有。哎，心里要不踏实，你喝一口尝尝。老山爷，我来吧。好。山爷，把那酒壶递我。顾军兄弟，你这可得手下留情点啊！你要不行你就吱一声。我在战场上挂的彩，比你看到的都多，看我都看会了。圆着点儿。你负过伤吗？瞧你这话说的，这年头当兵有几个没负过伤的啊？帮我按着他。可疼啊！哎呀哎呀，俺的腿啊！哎呀妈呀，疼死我了！完蛋货，像杀的似的。你受过伤吗？受过呀，这儿，到这儿。可我再怎么疼，我也忍着。你真行。解放军都这样。哇！安住！这是。哎，口水。这伤口啊，还得包上，要不然伤口会感染化脓的。没事啊，我这儿有专治红伤的草药。舌头就是俘虏。哎，那咋抓的呀？
还笑？哎，好了好了，不笑了。哎，那他怎么受的伤啊？谁让他半路要逃跑了？班长一枪就打到他腿上了。那怎么不打死他呀？打死不白抓了吗？还留着他回去问情报呢。这个磨盘沟要是没有人带路，你们谁都出不去。那不用怕，我给你们带路，我送你们出去。大老先不要动。是野兔子来找吃的。哎，没事儿，是只野兔子。哎呦，看把你吓得这样。还没打过仗吧？嗯，打过，就一仗。打过仗还把你吓成这样？坐下坐下啊，坐下吧。看你也就十五六吧。过了年，满十七。哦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。这么小就出来当兵，是被抓壮丁抓来的吧？不是。李富贵，过来。张坤，张，说啥呢？没说啥，张。小心着点儿，别被赤化了。哼，害怕了？怕我把你的人拉跑了？笑话，你们都快被俺们打败了，还怕你被俺们人拉跑了？你呀，真是光腚撵孩子，不知道害臊啊！哎，你没听说？这几仗打的，你们都快被打光了。你们共产党就会吹牛，俺们有美国朋友送的飞机大炮，要多少给多少。你们有啥？就那几杆破枪，哎，那个书接棒棒，当子弹，就想把俺们打败了？做你的美梦去吧。你们倒是没吹牛。美国造的飞机大炮，那威力真是大呀。可是送给你们都白瞎了，没啥用啊。刚送给你们，就又都送给我们了。谁不知道你们老蒋是有名的运输大队长啊？有了你们这个运输队，东北战场的解放军那是一个胜利接着一个胜利。兄弟啊！别做梦了，啊！快醒醒吧，再不醒醒，连回头的路都没喽。喝口水不？别上火。兵熊熊一个，将熊熊一窝。那你还给他们卖什么命啊？啊，活够了。你还真别高兴太早了，俺们国军还有好几百万人呢，往后谁输谁赢不一定呢。是吗？那咱们走着瞧吧。你们已经是我们的手下败将了，
就别舔着脸跟我瞎咧咧了。你，放心，老山爷，兄弟，咱有劲儿，战场上使去。俺看中。沈妹。别闲着没事干。天黑了，把灯笼挂上去。哎，哎，别把灯笼纸弄破了啊！大过年的，别让我不痛快。嗯。山妹，我帮你挂去。你别骑了，你脚冻伤了。爷爷，我把你的那双毡靴给四娃哥穿上就行了。把那几个沙板筋儿炖上啊，让这几个外地人尝尝鲜儿。哎，四娃哥，你跟我去拿去吧。哎，妹子，俺一会儿跟你去呗。不用，我们两个人够用了。哎，哎，要不然你出去扫雪吧，扫出个空地儿来，半夜咱们好接神啊。哎，咋同样都是人干的活，咋不一样呢？哎呦，俺的娘哎！你们东北这冬天简直能冻死个人。怕冷你回去啊？谁也没请你出来。四娃哥，帮我把那个沙半截拿来。啥叫沙半截啊？山外人呐都叫他飞龙，但我们这嘎达就叫沙半截。哎，妹子，哥知道，哥替你拿去。不用。哎，那你凭啥让他拿呀？你说我凭啥让他拿呀？嗯，俺可比他强啊！你看他们共军穿的啥？掌子鞋、破棉袄。你看我们国军，浑身上下一身敝屐，纯美式的。是吗？可咱不稀罕。哎，真的，妹子，哥不答应你，把你娶回到山东老家当媳妇去吗？闭嘴！谁让你娶了？哟。妹子这嘴还挺辣，来，让哥尝尝到底怎么个辣法。你干什么呢？咋的？小子挡横是吧？咋了？我就不许你欺负他。哎，你小子。八哥，过来，咱不搭理他。哎，妹子，哎，你来干啥呀？又没叫你，你扫你的雪去。嗯。俺那不是怕你让别人给欺负了。你说啥呢？什么意思啊？没啥意思，咋了？心虚了？我心虚啥呀？啊，你把话说清楚。啥意思？还用俺把话挑明了？我看你就是欠揍。啊！哎呦啊！你这还手！这。这味儿真香啊！这炖的是什么呀？狍子肉啊！狍子，哎，哎呀，老山爷啊，啊，这狍子好打吗？过去好打呀，现在不行了。哎呀，松手！松手！别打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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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别打
哎呀，有完没完了？三位，叫大伙开饭啊！爷爷还没点火呢。哎呀，你要是不提醒我呀，我还真把这点火结神的事儿给忘了。哎，大伙能动弹的啊，都跟我出去啊！走了走了。爷爷帽子。哎呀。到，过来。饭出去。俺要撒尿。你他妈轻点儿，你来。哎，掌柜小心啊。小兄弟，还没尿完呢，天冷，别冻坏了，冻坏了可没有用了啊。手扒肉来了。吃饭的家事，没事没事，俺是看俺俩谁的腕子硬。来而不往，非礼也。
你啥时候了，长官？ 长官醒了，吃点晚饭吗？俺提醒你，他们可是敌人。敌如啥呢？哎呀，有啥好吃的别落下啊！来，扶俺起来。哎，想吃啥就吃啥。好，来，吃，吃，冬瓜，冬瓜，都吃，都吃啊！吃啊，小伙子，啊，哎。 哎呀，看我这记性啊，忘了一样重要的东西，酒。哎，对了，哎，三妹啊，把那坛子啊用山参泡的老酒端上来。哎，这回你舍得了？哎呦，有啥舍不得？过年了嘛，啊，这又来了这么多钱，老山爷太盛情了，酒就不喝了吧？哎，大过年的哪能不喝酒呢？来，倒上，倒上。 都满上，满上。要不是您老人家菩萨心肠收留俺们，这恐怕早冻死了。这还更谈不上说是还能做一块儿吃顿年夜饭，啊，哪能不哈酒呢？啊，是不是？哎，这还算句人话。哎，这话听起来咋不像是夸俺呢？等等等，大过年的。 俺们不喝你忌酒，好了好了，恭敬不如从命，那就喝点儿。在我们湖南老家呀，过三十儿，男女老少不管会喝不会喝，都得喝点酒，图个吉利嘛。哎，这就对了嘛，来，端起来。我们东北人呐。 喝酒带钱，就是这玩意儿，而且这第一碗酒啊，还必须得干了，啊，来，干，干，太呛了，真笨。<笑> 这打仗的年头啊，你们当兵的能消停的在我们家吃顿年夜饭，这都是缘分呐。你咋不喝呀？老爷爷，在我们苏北怀安老家吃年夜饭的时候，得先放鞭炮，然后才能吃。哦，这事儿我还忘了，我们东北呀。 在吃年夜饭之前呢，也要放鞭炮。你可是，在这深山老林里边，上哪整去？爷爷，要不咱放两枪吧？哎，就我孙子聪明。<笑>让我去吧，在老家过年，都是我放鞭炮。行，就你年纪小，去吧。走。来来来。 跟放鞭炮一样吧。嗯。唉，俺也想娘了。自打俺当兵。
就再也没陪他过过年。俺爹死的早，是俺娘一手把五个娃拉扯大。俺有个弟弟，也当兵。 也不能陪他回家过年。哎，这该死的仗，他什么时候能打完？乱说啥？违反军纪可是……少拿点玩意吓唬我！他说的对，要不是打仗啊，现在我们不都是在老家陪着老人过年的吗？ 那你们还打？是我们要打吗？是你们老蒋先挑起的内战。现在我媳妇儿肯定摆一副碗筷，放到桌上。 今儿个呀，赶上你们在我家过年，就像你们回到家一样，啊，都高高兴兴的，是吧？来，咱们喝酒，一会儿还吃饺子呢。爷爷，来来，那我再去包几个应应点儿。哎，好，去吧，我去帮你打下手。哎，来来来，咱们喝，咱们喝。 冻北的冻饺子，什么味儿啊？都一个味儿。睁着眼睛说瞎话。我们湖南跟河南吃的就不一个味儿。看你就没吃过啥玩意儿。哈哈哈！啥事儿这么乐呀？爷爷，饺子好了。哎，饺子，快热，是吧？爷爷，哎，我该给你拜年了。 还有我，嗯，去。我给爷爷拜年了。还有我，嗯，去。我给爷爷拜年了。哎哎，爷爷过年好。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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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们过年好。过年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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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年好。老山爷过年好。哎，好。哎，过年好。老山爷过年好。过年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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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孙女儿。 来，爷爷给点压岁钱。谢谢爷爷。哎，听说东北二人转好听，让山妹给唱一段，好不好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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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唱不好。哎，山妹你就唱一段吧，我还没听过二人转呢。行，那我就给大伙儿来一段。好，好，好。 唱个什么？唱一个，来一段。正月里来实习，年儿啊，大年初一头一天儿啊，家家团圆会儿啊，烧的给老的拜年儿啊，也不论那男和女哟。 哎呦呦呦呦，哎呦呦啊，都把那个心衣裳穿呐、啊，哎呀，都把那个心衣裳穿呐、啊，哎呀。
老山爷呀、啊，谢谢你，昨晚在这儿打扰了一夜，谢谢谢谢。哎呀，你们这说走就走了。山妹啊，把枪给他们拿来。哎，李富贵，跟着拿去。哎，不用，要不你们该知道我们家藏东西的地方了。就是，说不定里边还藏着嫁妆呢啊！兄弟们，上！看住他们，谁动就打死谁。放开他！放开！想叫老子当俘虏，这回老子叫你们当俘虏！你想得美！别动！动我就宰了你！别动！爷爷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放开他！别伤着！老头儿，你少管闲事啊！同共，老子你连你一块毙了！忘恩负义的东西，你是个畜生！要是没有他们，你能活到现在吗？放开他！放开他！我看你是活腻歪了，你个老不死的！爷爷，爷爷，你！你给我住手！不能！住手！给我起来！谁动我打死谁！在我这儿走你，我劈了你这个畜生！跟俺走！你这个畜生，你活了我爷爷！你他妈也找死啊！走不走？走不走？我走，老子毙了他！走不走？走不走？你这个瘪犊子，你还我爷爷！你还我爷爷！住手！
妹子，别怕，枪声会引来敌人。四娃，你跟山妹把老山野和荒狗埋了吧。是啊。兄弟，咱俩把这尸体也处理了吧。好，我你跟他们去。意外吧？有点。俺也意外。昨晚的年过得好啊，是俺这辈子都忘不了的年三十。是忘不了。班长，俺吧还得要回到国军部队。你别误会。啊，我回去呢，并不是想跟你们继续打仗。这鬼仗，打死俺也不再打了。俺弟弟不是还在那边吗？回去找到他之后啊，不干了，回山东老家做俺娘家。能理解，做的对。哎，吴大哥。一起走，你就带他走吧。他一个人可怎么办呢？可我们俩，顾大哥，你们就带我走吧，我要给我爷爷报仇。你们就带他走吧，顾可怜呢。好吧。山妹跟着我们走。再见，再见，吴大哥。走了。哎，
不过，咱也走吧。长官，你自己走吧。我不想跟你们干了，我想跟他们走。 你想好了吗？想好了。昨天晚上就想好了。那好吧，反正俺也不想干了。哎。 人各有志，随你吧。大哥，长官，你们要我吗？求你们了，你们就收下我吧。我们。 求你了，就收下我吧，郭大哥，你们就收下他吧。这孩子孤苦伶仃的，也怪可怜的。他要是回到那边，这辈子也就完了；要是跟你们走了，也算得好了啊。收下我吧，收下他吧。 那好，我代表解放军，欢迎你弃暗投明。谢谢，谢谢。那跟我们走吧，走。走了。 长官，长所哥，来，好兄弟，到那边去，好好干，保重，保重。 老天会断井这碗水。
关东的青天黑，我就是大关东的青。